松沉如何去做？那很多人就像我刚才一样，他认为松沉就是我们向下一坐一蹲，这样就松沉了，这叫卸力松懈，我们把它丢掉了。那我们太极拳的松沉应该如何去理解？松沉的不是周身所有的地方都松沉，不是所有的地方都不用力，而是我们在松沉的时候，那么我们单边打开，是我们右髋关节下沉，这个时候我们的力顺着腿它到脚底，那我们身体在髋关节下沉的同时，我们身体的力头胸腰，这个时候通过脊柱的涌动是向上起的，它俩形成一个上下的撑把力。那我们手呢，通过沉肩坠肘，这个时候我们的力在手上，那现在我们才能表现出太极拳的松沉，所以也是保持了我们身体做到了一个自然的状态，我们周身都是有力的存在，而不是我们向下一松沉，把劲力都给它丢掉了、卸掉了。这个时候我们是一种撑把鼓荡的状态，这样我们的劲力才能饱满，才能达到我们身体的末梢。